为了让毕业的校友重回母校和大家联络感情，辅仁大学这一次将在5月21、20号呢，邀请两岸三地的歌手来到中美堂举办一场民歌演唱会的活动，届时欢迎民众前往聆听。为了让社区居民对于辅大有更多的认识，也希望已毕业的校友再有机会回到母校看看，辅大将于520当天办理民歌演唱会。我们想辅大就是新庄，新庄就是辅大，所以我们办活动当然是希望我们的新庄的居民也可以参加我们辅大的活动。那另外一方面，当然我们也是可以联络我们辅大的校友跟学校师长同学的感情，所以我们这次就特别请到了我们的校友的民歌手，包括马玉芬，还有这个台兆美，他们到学校来参加这次的演唱会。那他们都非常的忙碌，所以我们这次请到这样一线的民歌手，我们都非常的高兴。受邀歌手皆是目前两岸三地颇具知名的歌手，或是音乐界第一把交椅。其中辅大校友更是打算不计酬劳，推掉商演回学校高歌演唱。校友受邀回到我们学校参加活动，他们都是非常乐意也非常开心的。一开始都是讲他们不需要酬劳就要回来演唱。那像马玉芬呢，他非常忙碌，他现在是两岸三地非常知名的制作人跟经纪人，所以他是已经排掉档期，推掉商演，特别回到学校来参加这次的这个表演。所以我们非常感谢校友们的大力支持，这样。校方有计划性将在未来透过不一样形式样貌让校友回母校，而学校目前也正在筹备秋季演唱会，听说更是大牌云集。我们预告一下，当然是我们辅大英语系的校友，有菲儿，有蔡依林，那我们都在跟他们接洽中。目前我们都是保持非常乐观的一个状况，在跟他们持续后续的这个洽谈。其实校方办理活动目的，除了让校友有目的性回母校外，也期盼藉由他们在各领域的长才，透过主题性的活动，让学校和社区的感情更加热络。所以不要忘记520辅大与喜欢唱歌听歌的朋友们相约在中美堂见。记者新庄采访报道。